新宇航空董事长张国伟开心亲吻首架 A321neo 飞机。新宇2020年正式首航，营运4年后，终于将在10月25号挂牌上市。一家航空公司开办初期就遇到疫情，连续赔了2年，累计亏损了100多亿出头了哈。 可是可以在营运的第一年就可以达到损益平衡，甚至小赚。新宇航空转上市最后申购日落在17号下午2点前，累计吸引超过百万人参与申购，将在21号举行公开新股抽签，申购2张中签现赚20000多元。 新宇今年9月营收超过28.2亿元，年增超过6成。台湾虎航年增率也有近18%的成长，长荣、华航营收分别超过173亿及160亿元。航空四雄纷纷缴出亮眼成绩单。第四季在所谓的航空四雄，应该是能够维持一个营收的季增的微幅成长。 那但是在毛利的部分，我觉得是比较乐观来看待的。在最近的国际的油价其实跌得非常重，是有机会大幅度改善他们在获利的一个成长性。冲刺第四季业绩，航空业者推线上旅展优惠，国泰桃园飞名古屋只要10000一千多元，新宇飞东京5去挽回12000元有找，华航、长荣飞港澳含税也只要5-6000元。 其实，在旅展的这个活动当下，通常航空公司会额外再推出一些折扣嘛，特别是国际航空部分。所以，或许你到旅展当下拿到折扣码的时候，确实你可以买到更便宜的价位，但是有可能你的日期就会被别人抢走。旅展优惠开跑，加上机票价格逐渐回稳，为航空公司年末来客状况增添成长动能。三立新闻陈世雄、易立婷综合报道。